初步核算，一季度国内生产总值206504亿元，按可比价格计算，同比下降6.8%。分产业看，第一产业增加值10186亿元，下降3.2%。第二产业增加值73638亿元，下降9.6%。第三产业增加值12620亿元，下降5.2%。